深夜，我刚把老婆的尸体藏进衣柜，老婆的手机忽然收到了楼下老王发来的短信：兰兰，我到你家门外了。我用老婆的手机给老王回复：死鬼，你怎么才来？我这就给你开门。谁知我刚拿起水果刀，老王又回复了：不要开门，我已经死了。看着老王回复的信息，我一时僵在了原地。就在这时，门口传来了敲门的声音。我赶紧把老婆张兰的尸首藏好，关好衣柜门后，迅速来到门口。透过猫眼，我看到门外站着的正是住在我楼下的老王。老王缓缓地敲着房门，楼道里的声控灯随即亮起。本来我很想直接打开房门，一刀捅死这跟我老婆有染的男人，但我忽然发现门外的老王似乎有些不太对劲儿。老王刚敲了2下门，突然就停住了，然后我就看到他将头向右扭转了90度，像是看向了楼道里的某个地方。由于猫眼所看的范围有限，我也不知道他在看什么，但我能明显看出来，老王浑身都在发抖。等老王再次转过头来的时候，我从猫眼里看到一张毫无血色、极其苍白的脸。借助楼道里发黄的灯光，我看到从老王的头发里竟然有血渗了出来。高启盛，快开门啊！老王忽然在门外叫起了我的名字。老实说，这一刻我是有点懵的。按理说，老王是来找我老婆死会的，他怎么会叫我的名字？难道他知道我在家？既然知道我在家，那他还敢来找我老婆？高启盛，快开门啊！老王一边在门外喊，一边再次把头扭向右边，看向了昏暗的楼道里。我贴着门，忍不住问了一句：老王，这么晚了，你来干什么？听到我终于有了回应：别墨迹了，你快开门！谁知老王话音刚落，老婆的手机再次收到老王发来的短信：别开门，我已经死了。看完短信，我赶紧又贴到猫眼上，朝门外看去。门外的老王一边敲着门，一边将头贴到门上，听着屋里的动静，时不时又扭头看向楼道里。刚才这短信怎么看也不像是他发来的。我忍不住又问：老王，刚才你给我老婆发信息了？老王迟疑了一下，接着就说：没有啊，我手机丢了。你手机丢了？是啊，我都找大半夜了。昨晚是我老婆的生日，老王确实有来我家喝酒聚餐。昨晚跟老王一起来的还有另外2个同事，分别是龙哥和小刘。我们几个昨晚喝的都有点多。老王说他酒喝多了，弄丢了手机，也不知是真是假。如果是真的，那刚刚谁用他的手机给我老婆发来的短信？那句我已经死了又是什么意思？这时我透过猫眼看到老王脸上的血迹越来越多了，我赶紧又贴着门问他：老王，你脸上的血是怎么回事？然而老王给出的回复一下子就让我愣住了。刚才在楼梯间里有人要杀我。我听后心中不由得一颤。有人要杀你？谁要杀你？老王焦急地回复：是一个黑衣人，就在楼梯间里，我没看清他的样子。刚才我上楼的时候，头上被黑衣人砍了一刀。我立即又问：那人为什么要杀你？我怎么知道？我都不知道他是谁，也不知道那家伙会不会还埋伏在楼梯间里。你赶紧开门让我进来。我听了心里泛起了嘀咕，难怪老王总是会时不时地看向楼道里。难道这世上除了我之外，还有人想要他的命？情况似乎变得复杂起来了。我不仅没开门，反而将门反锁了。如果门外真的有人能替我解决了老王，那倒是省了我不少事。门外的老王依旧在继续敲门，还不停地催促我开门。我站在门前并没有理会他。我再次看了看张兰手机上老王发来的短信，越想越觉得蹊跷。于是我再次贴到猫眼上，盯着门外的老王。与此同时，我拨通了老王的电话。突然我听到了一阵清脆的电话铃声，而那铃声居然来自我的身后。我猛地回头，循着声音望去，发现手机铃声竟然来自屋子中央的一排沙发后面。这怎么可能？老王的手机竟然真的在我家里。那他的手机先前又是如何给张兰发的短信？难道在沙发后面还藏了一个人？手机铃声依旧在持续地响着，在这寂静的夜里，犹如催命曲一般冲击着我的耳膜。这时门外的老王又说话了：我好像听到我的手机在响，看来我手机果真是丢在你家了。你快开门让我进来。我没工夫搭理老王的话，我只想知道沙发后面到底有什么。我开始慢慢地向沙发靠近，可才刚走了2步，手机铃声突然戛然而止。我看了看自己的手机屏幕，我彻底僵在了原地。老王的手机居然被接听了。我颤抖着手把手机放到了耳旁，眼睛死死地盯着沙发的方向。让我更加恐惧的是，电话里什么声音也没有。我以为是对方挂了，可当我看向手机屏幕时，却发现拨通电话的页面上依旧在继续读着秒，对方没挂电话。突然
手机里发出一阵急促的喘息声。救我！从电话里传来了一声呼救，那居然是老王的声音。我吓得赶紧挂断了电话，我握紧了手里的水果刀，卯足了劲儿，直接冲向了沙发。可当我走过来一看，彻底傻眼了，沙发后面根本就没有人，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可是电话里继续传来了老王的呼救，难道刚刚躲在这里的是老王？那门外的人又是谁？那刚接电话的这个人在这么一瞬间能去哪里？我迅速扫视了一圈四周，很快我就把目光放到了角落里的衣柜上。是的，就是那个装着我老婆尸体的衣柜。衣柜距离沙发最近，如果说这里刚刚藏了一个人，那么他很可能藏在衣柜里，那他岂不是见到了张兰的尸体？我深吸一口气，猛地拉开了衣柜的门，可衣柜里除了张兰的尸首，根本没第二个人存在。我忽然注意到一个可怕的细节，张兰的头先前明明被我放在她的怀里，可此刻她的头居然摆在了她尸体的右侧。就在这时，门外老王似乎好久都没动静了。我将水果刀紧紧地攥在手里，然后赶紧又轻手轻脚地回到了门口。我将眼睛贴到猫眼上，朝门外看去，发现老王居然已经不在门外了，门外的声控灯也早已熄灭，昏暗的楼道里死寂无声。就在这个时候，一张发黄的人脸突然出现在猫眼的外面，我吓得整个人往后一缩，还没等我回过神来，房门上突然传来了啪啪啪的敲门声。他不是老王，是昨晚也来过我家的龙哥。高启盛，快开门！龙哥，这么晚你来干什么？这不是明知故问吗？快开门再说。龙哥的话让我有点懵，我接着问，龙哥，你有看到老王吗？刚刚他也在门外。没有啊，怎么？我不知道如何回复龙哥，我住的这栋楼是没有电梯的，如果老王离开了，按照时间推算，他应该是会跟龙哥在楼梯间里碰见的。难道老王躲起来了？就在这时，我忽然想起了一件事，老王之前曾说过门外有个黑衣人要杀他，而此时门外的龙哥穿的正是一身黑色的大衣，难道龙哥已经杀了老王？见我一直没出声，门外的龙哥又说话了，快开门啊，高启盛，你要的东西我都带来了。透过猫眼，我看到龙哥的手里提了一个袋子，袋子鼓鼓囊囊的，也不知道里面装的什么东西。我赶紧追问，你要把什么东西给我？你小子故意给我装糊涂是不是？不是你让我来的吗？龙哥的话让我越发有些懵了。我什么时候叫你来了？龙哥继续在门外说。你别睁眼说瞎话，1个小时前你自己发的微信，你小子可别临时变卦。我已经彻底糊涂了，我赶紧掏出自己的手机，打开微信，并点开了和龙哥的对话框。这一刻我彻底蒙圈了。聊天记录上显示，2个小时前我的确给龙哥发了一条信息，可这事我竟然完全不知道，那条信息绝对不是我发的。然而最令我头皮发麻的还不是这，而是信息的内容。发给龙哥的信息是一段比较长的文字，仅仅是第一句话便足以让我头皮炸裂。我把我老婆杀了，我家床下的那具尸体只有我知道是谁了。我家床下还有具尸体，我本能反应的回头看向了我的床，难道信息里说的床就是我的这张床？我不由得打了个寒战，我战战兢兢地来到床前，然后慢慢蹲下身子，接着猛地掀起了床单，结果床下什么东西都没有。我长吁了一口气，好在只是虚惊一场。我这才回过神来，继续阅读起那条信息。我发现这是一条勒索信，整段文字如下：我把我老婆杀了，我家床下的那具尸体只有我知道是谁了，这也是你的秘密。若不想秘密被公开，立刻准备1万元现金，于凌晨3点放于我家门前。我收了钱，便会带着这个秘密从此销声匿迹。如若不然，后果自负。看完信息的内容，我整个一头雾水。是谁用我的手机给龙哥发的这条微信？床下的尸体又是什么意思？我退出了与龙哥的聊天框。很快我又发现，这条勒索信我不仅发给了龙哥，还在同一时间发给了老王和小刘。也就是说，昨晚来我家喝酒的这3个人，在2个小时前都收到了我发给他们的这条勒索信。而这事儿我这个发信人不知道。更不可思议的是，我看到我的微信界面上还多出了一个群聊，点进去一看，群里总共有4个人，分别是我、龙哥、老王、小刘。群聊显示我是群主，是我把他们3个拉进了这个群，而那条勒索信也同样被我发在了这个群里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